这是荣大赛靠咱弄出来之类。我端你为主啊，你不要管。这什么都弄快就回喽。相亲黄喽，肯定让看不上啦。今天把裤子穿好，我三男女一回，他就把菜换了。来喽。哟，他们做的是热乎的。吃到把吃了，要吃冻泡的。你一天咋回啊？在外头穿的衣服，那眼儿湿的。我这身不帅吗？你这个子强是干活了，你没得吗？我没干活了啊！你别让我上街了啊！你那不把那背起来，咱不浪哄哄。就没瞧你一眼，我好心眼嘛。我没看到你过来喽。干啥子干啥子，我不管了。这荣大赛靠咱弄出来之类。我端你为主啊，你不要管。这天都黑了，什么时候要出去？干得好点啊，我跟你说。喂，什么子？快嘞，不嘞，我准备好东西。来嘛，等你的，我弄你门口了。好，嗯。短脚杆，走快点。给我们带上你好吃的杠子哦。来，给你带了个好东西。这啥东西啊？你刚才看到这东西，我想你不吃。我来放，我来放。你是在我这自我介绍啊？俗话说得好，吃拿起不拿起，你个猪脑壳。高高兴兴跑去相亲噻！打住！我说你见我闺蜜。那我不要的，我只想你灰溜溜的跑就回了，我特意给送进来。那我谢谢你了，不吃白不吃。哎，小人，你不应该是喊姑娘一路吗？回家和你一起喝点小酒噻。我想和你。那这话，你还猪脑壳老给喂猪脑壳了噻？那我。我想了嘛，他不想听嘛。他昨天集中营，今天集中营回来，绝对是黄的。啊，你别跟他提中营，你看，这个叫不叫？那就是必须的。